一艘飞船降落在一处神秘的荒漠上。男人拿着信号指示器不停探索，没想到在此地信号标闪非常厉害。男人赶紧拿起武器严阵以待。很快他就发现不远处有2头疑似大头鱼的怪物正慢悠悠散步。见此，男人并没有放在心里。然而就在他举着武器环顾四周时，突然一只怪物闪现到眼前，二话没说就直接扑了过来。男人刚想反抗，却被怪物死死咬住手臂，按倒在地。毫无防备的男人就这样被怪物无情的撕咬，吃痛的男人不停地用拳头击打怪物腿，怪物这才松口。然而还没等男人反应过来，怪物再次朝他发起进攻。危急时刻，一颗电击子弹飞过来将怪物放倒，但男人却被倒地的怪物死死压在身下。然而更恐怖的是，一头来势汹汹的怪物正全速往这边冲来，眼看男人性命危矣，一颗急速的飞弹将其放倒，男人这才摆脱危险。出手相助的竟是一个骑着怪物的老头，老头朝男人缓缓走了过来，男人尝试了几次，这才把手抽了出来。劫后余生的男人抬头看了看老头，不失礼貌地说了句 Thank you. 老头淡定地点了点头。 You are a bounty hunter. Yes. I will help you. 男人听后不可思议地抬头看了看老头。 I have spoken. 说完就只挥坐骑离开。疑惑的男人并不知道老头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只能起身跟着他走。